大家好，朋友们好，我是旭宝怪叔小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今天的工作内容呢是这一支欧米茄的一块2627早期的2627A 型机芯啊，因为它的频率呢是28800赫兹，那依然是采用同轴的一个结构啊。我们先手动上链满链，那我们看一下什么叫满链，4/4啊，目前是处于手动上链满链状态。满链状态下，它正面的一个偏振为0，百伏240，正面的一个位差达到15秒左右啊，稍微有点不稳定，走线稍微有点不太稳定啊。我们看一下机芯侧方，侧摆情况下偏振达到0.2，然后百伏依然维持在240左右啊。侧方的情况下呢，位差达到将近30秒啊，有明显的一个降摆。像这一类呢，也是属于比较正常，因为时间段摆在现在，一个单发条它没有办法说在无油状态下连续使用10年左右，这个是不可能，而且这个表呢10年也不止了啊。你看，走线相对来说不是非常稳定啊。
朋友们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徐宝宝徐小陈。然后视频当中大家看到了啊，今天的工作呢就是这只OMEGA的一个碟飞，然后早期的这块碟飞的2627机芯。那么这只表呢，就是表友啊，因为它并非是表友自己购买，然后呢是他的朋友送给他的。那么这只表呢，在整个保养过程当中呢，就是表友的一个要求呢，就是尽可能让它恢复到比较高的一个水平段。所以呢，在整个保养过程当中，一共更换了几样配件。首先呢，在这里介绍一下，第一就是它的一个舵芯轴承。舵芯轴承呢，因为正常情况下，机芯的一个自动上线效率其实并不是决定于某一个零部件。那么原因在呢，因为本身2500这个结构当中呢，它其实就是从2892机芯进行衍生。那么在早期的2627机芯当中呢，这一块表呢是属于早期的2627A型。2627A型呢，它当然还有2627的一个 B 型。2627A 型跟 B 型之间呢，它的一个实际动储能力跟发条是有很大的一个关系。这只表大家应该能从视频当中看到啊，欧米茄的表啊，因为当然都是14气象。那2627A 型的机芯呢，就是为什么我去更换了一个2892的发条，其实道理就在这边，因为它本身就是在后期衍生的2627的 B 型，它就没有办法去使用就是那个2892的发条了。那么这块机芯呢，从它本身在分解之前呢，就是一个地板油，那么跟它过长时间延保，并且是有这种起雾之后较长时间未处理的是有很大的这个关系。那么，并且上一次的这个维修呢，我想大家从视频当中也能看到，基本上没有一颗螺丝是好的，工艺上呢是有很大的一些问题的，是这样啊。所以呢，表友比较在意的地方呢，第一就是保养好之后，陈师傅它的亮度，包括就机芯的这种工艺品的这种质感，那我想防护站之后是非常漂亮的啊。那么第二呢，机芯数据方面更换了一个立轮，因为立轮就是2892机芯当中这个立轮新旧件的一个比对，因为本身成本就不高，但是这个立轮它后期可能它作为一个承上启下的一个作用，这个呢是作为一个预防性的更换。那全条盒的发条，包括就像那个更换了一个就是舵芯轴承，因为这个舵芯轴承下塌之后，它自动后背面一圈的镀铬层已经是磨得一塌糊涂，所以并且呢，就是它的自动上的效率也会非常的低。所以整个机芯保养过程当中，一共更换了立轮、发条，然后一个自动模块的转向轮，并且就是一个舵芯轴承，这种非常低的一个成本，目前让这块2627A 型机芯呢，它正常的可以达到，就是通过这些组件的更换，目前这个机芯呢是能够达到正常的一个使用范畴。那么校表仪当中呢，其实大家不难发现啊，这块机芯的数据其实还是会有一点点的微差。那么主要原因呢，是因为它所使用到的这一套铜轴其实就是 2500C 型铜轴，它是2层的这个结构，并且呢，可以这样子来说啊，这么多年下来，这套铜轴呢磨损这个毋庸置疑，所以呢，它上下的这个矿量，就轴间的这个矿量清洗完成之后，会有一定的一个公差，会有一定的一个那个公差变大。但是呢，目前从校表仪当中呢，并没有看到有明显的雪花点，所以呢，需要表友注意的地方就是后期在使用过程当中，它的精度会根据它实际手部活动的多少，会有很大的一个影响。那么当然，这个影响并不意味着说是分钟计的，而是1秒，而是每天的精度，它的稳定性会比新建的标准会有一定的下降。你今天手部活动比较多，或者说你今天手部这种剧烈这种打球啊怎么样的这种呢，它或许它的精度可能就会变得慢很多。但是如果你静止状态下呢，在没有受到外界的这种干扰情况下，它呢和您撞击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它的精度呢又会恢复的比较高。那么同时，因为这个并非是硅油丝，所以说在后期使用过程当中，像强磁的这种环境，对于像这类机芯这种矿量的这种结构来说，也会存在一定的影响。举一个最简单的道理啊，就是20岁的人感冒跟80岁的感冒都是一样的感冒，但是两者的后果可能就存在很大的一个差异，是这样。所以磨损配件，磨损配件呢，跟新建这个标准直径会有很大的一些区别。但是呢，作为技师来说，我的工作呢是尽可能用最低廉的一个成本，让这只表能在实用过程当中尽可能达到实际佩戴的一个效果，尽可能接近于它应该也就换句话来说，尽可能用最低的一个成本，把机芯就是通过保养，包括装配之后，尽可能让它接近于新建的那个标准，也就是出厂的那个标准，但不意味着说能到达那个标准，因为零部件的中度公差，它在清洗完成之后只会更大。所以有时候呢，钟表的保养呢，可能跟很多表友呢理解方式不同。从事这种机械服务行业的，或者说从事这种工程机械也好，或者比如说就简单点说，像修车的很多一些从事这种机械类这种维修服务行业的一些朋友，可能对于我说的这个话呢，就能够多少有理解，因为有过实操。那么言归正传啊，目前这块2627机芯，通过保养之后，它的实际数据，我个人认为还是非常的不错的。那么在后期呢，在下个保养周期的时候呢，建议这位先生就是它的这套铜轴，包括这个摆，可能会需要进行更换。那么如果说按照工程要求来说的话，就按照它的本身的一个设计要求来说，这套2500C 的这个摆轮，就这套铜轴，其实早就已经达到应该要退休了。但是还是出于一个成本上的一个考虑啊，尽可能还是这句话就是用最低的一个成本，尽可能让这个机芯就达到24年的使用。那么有些配件呢，也是尽可能让它物尽其用，是这样的啊。
所以我想通过这样的一次保养，对于这块2627机芯来说，应该在后期使用过程当中，它的稳定性也好，精度也好，会比之前要提高非常多，是这样的啊。下个保养中介时候，建议这位先生同轴结构线进行更换即可。本期视频关于这一块欧米茄的2627机芯这些结束，谢谢大家。有问题欢迎私信或是联系啊，再见。